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0年8月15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上半年 K 型发展的成绩单。什么叫 K 型发展的成绩单呢？这两天咱们的上市公司很多龙头上市公司、细分赛道的上市公司都在公布上半年的财报。这个财报一出内行人一看就知道出问题了。就像自己的孩子在学校考了个32分，你知道问题有多大吧？首先是白酒的龙头，消费的典型代表，咱们 A 股白马股的标杆，对吧？然后所有的行业搞得好的都叫什么什么茅，它就是贵州茅台，对吧？这个医药行业好的股票叫药茅，对吧？什么茅都是对标茅台，说明茅台是当之无愧的咱们 A 股标杆，甚至咱们的这个消费类的经济的一个标杆，一直受到众多的公募基金、私募基金、各个机构、各大私募、各大这个各路大神推荐，大家的抱团取暖足以显示贵州茅台在咱们这个消费市场的资本市场的一个地位咖位那么2020年贵州茅台的半年报出来了，财联社报道贵州茅台上半年净利润同比下降 1.95%。 为什么要说贵州茅台呢？因为贵州茅台可以说在某种程度上它是代表了咱们 K 型发展的那个向下的那条腿，它是向下那条腿里面最好的，最对吧无可挑剔的。但是人家不装了，或者叫装不动了。贵州茅台发布2020年半年度报告，实现营业收入907亿元，同比增长 1.47%。 归属上市公司股东净利润445亿元，同比下降 1.95%， 就是将近 2%。 这么一说不挺好的吗？上半年营业收入还增长了 1.5%， 净利润只下降了 2% 不到，净利润还有445亿，这应该是挺不错的，是不是？但是这个茅台的净利润下降，这本身就是一个标志。资本市场对茅台的预期呢，应该是稳步增长，因为咱们 GDP 是 4.8%， 对不对？5% 的增长，咱们可支配收入也在增长，咱们不能容忍一只白马股居然利润还在下降，这是第一个如果仅看上半年下降 2% 不到，好像还是问题不大。但是你把它拆开看，公司 Q2 就第二季度的净利润只有173亿，环比下降 36%。 也就是这么说吧，就是茅台的利润如果画条曲线的话，它到了2020年一季度就达到顶点了，它的增长二季度开始就掉头向下，加速下跌，断崖式下跌36%，这就是个信号，扛不住了，不装了。大家记得吧？这个前2个月的茅台一直在涨价，茅台它自己自由渠道是吧？它什么那个电商渠道，还有这个线下的自由渠道都那个价格好像涨了100、200，它偷偷往上涨价，想什么？想稳住它的零售市场，它这个价格。但是对吧？你可以涨价，你涨价，消费者就拿脚投票不买。从这利润就可以看出来当然了，茅台它利润为什么下滑？你要把它打开看，因为它的里面产品很多茅台的那个酒，各种酒非常多，它系列产品。但是你不管怎么分析你掩盖不了，它是从二季度开始利润加速下滑。实际上白酒行业从去年前年开始就一直在下滑，但是茅台它是独树一帜。为什么我们要说茅台呢？因为茅台是白酒里面的佼佼者，所有的白酒股前年24年25年都一路下滑，对吧？25年很多企业都就是亏本了，很多企业都已经到了这个破产边缘，都在裁员了，就上市酒企大家自己去看，那股价早就腰斩再腰斩。但是茅台它一直对吧，它顶着的，叫逆风而上，它是利润还是不错的。这个就是我们以前说的叫丑媳妇她总要见公婆，你对吧？你各种打扮方式美颜，你最终会装不下去因为这个市场
它并不是说马上就好了。如果是市场啊，26年它就好了，25年好了，哎，那茅台它就能度过这个难关，对吧？它那个不堪的一面你看不到。但是啊，这个白酒市场跟那房地产一样的，它进入这个漫长的下行周期，你靠这报表，你靠什么财力，你能掩盖一时，掩盖不了一世，对吧？你整个行业的往下走，你逆风飞扬可以，你能飞一小段，你不能一直逆风飞扬，那一定会摔下来，对吧？白酒咱们聊的太多了啊，这个实际上是茅台它已经撑不住了，所以它以真面目示人，哎，就这么简单，对吧？现在不仅年轻人不喝茅台，喝茅台的场合也没了，对吧？消费讲究场景嘛，以前喝茅台什么人喝啊？什么人喝？在什么场所喝？在什么地方喝？对吧？什么情形下喝茅台？这些都没有了，这些要素都没有了。你几个好朋友对吧？战友在一起喝个茅台，喝2杯，喝多了一说点话还被人发到网上去，差点这个立马就社死。里边在这种氛围下，那不是更恶化了这种消费环境吗？对吧？那个老爷们喝酒，那本来就是吹牛，胡说八道，各种不靠谱不着调。那要不然喝酒干什么呢？喝酒说白了就是放纵啊，喝酒就是要让自己，对吧？把那个平时的那个戒备之心啊，那种给自己裹上的厚厚的外套，对吧？把它放下来。酒说白了是让你放松用的。如果你越喝越谨慎，越喝越小心，对吧？越喝越冒冷汗，越喝越不敢说话，这是怕说错了啊。那你喝酒干啥？那不是遭罪吗？喝酒是为了让你就是身心放松，是吧？对吧？那个李白喝酒还诗，对吧？诗百篇呢。但是现在这个环境啊，你一喝酒，你说错话了，马上人家给你拍下来，发到网上去，然后对你口诛笔伐，你谁还敢去喝啊？马上来个举报，这些公众人物，他们有钱消费，也不敢消费了，所以这个消费市场是不是越来越差啊？以前喝酒是为了谈事，是吧？喝点酒之后一顿乱吹，然后想着关系拉近了，明天要办事啊。现在还有什么事要办呢？找谁都没用，大家都难，酒喝了也是白喝。那所以说你这种消费场景没了，对吧？这咱们一直说它不是茅台的问题，对吧？它是大家兜里没钱，大家喝酒没用，不仅喝酒没用，有的时候还带来麻烦，所以干脆吧。所以白酒这个场合，喝酒的场合，喝酒的场景越来越少，这个咱就不多说了啊。这个白酒这个行业它就这样，白酒行业的最后一根独苗，对吧？白酒行业里面的最后一个大佬也扛不住了。实际上这个啊才符合大家的这个预期啊，因为白酒都不行，这么一个茅台就行呢？你卖的最贵，对吧？你怎么可能还业绩还蒸蒸日上呢？这个搁10年前我们出门啊喝茅台非常多啊，对吧？这是非常稀松平常的。但是现在这些年啊，尤其是那个口罩以后啊，你再出门说朋友聚会喝茅台的就少多了，这是肉眼可见的啊。这是茅台，如果光是茅台那也说明不了问题。实际上啊，最近公布的上市公司的业绩啊，很多细分赛道的龙头，就像白酒里面的茅台一样，都在下跌啊，对吧？我们不要光看茅台一个啊，实际上就是 K 型发展的向下的那条腿啊，向下的那条腿里面，很多优秀公司现在都扛不住，交出来这个成绩单就让人啊唏嘘不已啊。这个茅台到什么地步啊？通过这个有人查出来了啊，咱这得说一句，这个茅台的前10大股东里面，就在3月31号，就是1季度末的时候啊，国家队、中央会还持有茅台1039万股，中国啊持有403万股，这都是国家队嘛，中央汇金啊，这个中国证金。但是茅台公布半年报的时候，这10大股东这2大股东国家队不见了，没了。因为这个咱们一般的半年报啊，就公布前10大股东，你第11大他都不公布。当然你可以，他们上市公司是可以知道的啊，他可以通过中登公司一查，所有的股东名单他都能拉出来。
但是一般的啊，它只公布前10个，就是上市公司自己他也不知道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这事啊？就是贵州茅台，他不知道他自己第11大股东是谁，他也不知道啊。他这个要拉这个前10大股东，他也是通过中登公司提供这个数据。这个上市公司每年要给中登公司交多少钱啊？让他开通，让你去查。但是我们普通股东啊，普通网友、股民你是查不了的啊。上市公司是可以查，他去那个中登公司查，哎，查我的第11大股东是谁啊？第12大股东是谁啊？他可以去查啊。查完但是他只公布前10大，所以第11大股东咱都不知道，他也不对外披露。那么第10大股东是叫贵州金融控股，第10大股东持有多少呢？持有348万股，也就是第9大股东肯定比348万股要多，第11大股东啊比348万股要少。那么中央汇金、中央证金，反正他是在前10大里面没有了，那他是不是排第11呢？第12呢？咱不知道，他也有可能啊是340万股排第11去了。但是我想啊，很有可能是清仓走了，因为他没必要，对吧？他减到11，这大概率是清仓。就是我刚才说的啊，他为什么要把自己搞到第11大股东呢？那无非就是不想让人知道啊，我还在这儿。那他怎么知道第10大股东是348万股，他的340万股，哎，就能排第11？大家想象一下，因为你随时可以交易啊，对吧？除非啊，国家队在交易之前先打电话问中登公司啊，或者打电话给茅台，哎，你给我看一下，你们第10大股东多少，是多少股？哎，这个时候人家一看啊，第10大股东是348万股，好，那我减仓，减到340万股，变成第11大股东。你说这有可能吗？好，那如果你这一减，那前10大股东里面其他人也减，人家也不知道，对不对？人家也一减，那持股数不又变了吗？结果你减着吧，你减的少，结果你国家队还在前10名里面。所以说我说的什么意思？就是说国家队啊，要么就清仓走了，这个概率非常大。那种说我还持有点茅台，我的隐藏在10大股东之外，不要让人发现，不显山不漏水，我暗暗的支持一下茅台，这种可能性都非常低啊。要走的一把走了啊，不会是为了说我要留在这个，我还持有这股份，但是我得不能在前10大里面，这种可能性比较低。一般的就是减持走了。那你说国家队为什么从茅台撤啊？说明什么？茅台是白马股，对不对？是业绩担当，对不对？人家一直在增长，也就是第2季度暴跌啊，1季度还微涨，对不对？那就跑了吗？说明国家队他也不看好啊，春江水暖鸭先知啊，对吧？各位网友千万不要再听那些对吧无脑唱好唱多的人，那些私募啊，抱着白酒，这白酒能拿100年的。你看人家国家队的撤了，这个国家队对吧，一直倡导什么长期持股，做时间的朋友，对吧？长线投资的，人家都撤了，说明什么？说明大家不能再被人忽悠了，赶紧撤吧。这是茅台啊。那么类似茅台的还有，你比如说啊，成都燃气，这个成都燃气利润也是加速下滑。8月14号，成都燃气披露2026年半年报，上半年公司实现营收27亿元，同比下降 4.5%。归属上市公司股东净利润 2.51 亿，同比下降 9.24%。扣非净利润 2.44 亿，同比下降 7.8%。这个成都燃气是什么企业呢？为什么要介绍这个？因为它就是涉及国计民生呗，对吧？提供燃气的那是咱们基本需求啊。你说基本需求怎么还下滑呢？成都燃气啊，是成都地区最大的天然气运营商，它是高度垄断的，叫区域性垄断与稳定的现金流，典型的防御型公用事业标的。这个也是公募基金啊，这个国家队比较感兴趣的，因为它是产生现金流啊。那燃气提供给你，你就交钱，对吧？人家进价多少，卖价多少，人家利润都是固定的，这是公用事业，这个赚钱是
稳定了的吧？这玩意都不像外资开放，为啥？因为它本身赚钱呢。但是就这样的企业，它利润也在下滑。那有人就说了，这有什么好下滑的呢？难道你做饭的少了，用燃气的少了？还真是啊！你看这个成都燃气自己啊，对它业绩下滑做出了解释。他怎么解释呢？他说，首先第一个，它上游气源采购成本在上涨，那这能理解啊。这中东这个局势啊，对吧？这个能源价格上涨，燃气啊受波动很正常。上游价格涨了一点，但是终端销售价格没有涨，或者涨，它中间有时间差。上游涨了4个月了，在下游才终端呢，对客户卖才能敢涨一点。那么中间有时间差，那这不就中间不就亏吗？好，这是第一个原因啊，也说白了就是上游原材料价格上涨，它没有办法向下游传导，下游用户你涨价人家不用，用不起，少用啊，成本上涨未能完全向下游传导，直接压低到毛利率。第二个呢，就是跟房地产有关了，新房安装业务与房地产开发节奏高度相关。在2020年上半年，地产新开工面积持续收缩的背景下，就是成都啊当地的房地产，因为这个成都燃气它主要是成都地区嘛，新房少了，那装燃气的就少了。上半年地产新开工面积持续收缩背景下，收入的下滑成为拖累整体营收和利润的重要因素。你看，最终还是怪到房地产身上。第三个原因是啊，加气站销量下滑。什么加气站呢？就是很多地方这个出租车不是加气嘛，烧气的啊，所以很多地方都有加气站，给那些出租车加气的。但是现在啊，随着新能源汽车渗透率持续提升，这个加气站的传统用户加速流失，就是烧气的出租车越来越少了啊。这个充电的新能源这个出租车越来越多，明白了吧？你看成都燃气3个原因导致它的业绩下滑，收入下滑，这个是一个稳定的现金流业务都不行，都扛不住啊。成都燃气啊，我们再举个例子啊，这都是你看成都燃气，你知道在四川在成都那儿垄断的啊，没有第二家。你即使有第二家，那大家都是划好边界，都是国企嘛，你想参与不了啊。我们再看一个啊，梅花生物，这个梅花生物就更狠了啊，净利润同比下降63%。8月14号，梅花生物公布2026年半年报，公司营业收入122亿，同比下降0.4%，规模净利润6.6亿，同比下降63%，非规模净利润4.51亿，同比下降72%。经营性现金流额3.9亿，同比下降83%。什么意思啊？现金流手上的钱现金啊少了83%，这就是梅花生物。那为什么要介绍梅花生物呢？梅花生物啊是全球氨基酸龙头，氨酸产能销量都是全球第一，味精就是谷氨酸钠产能是全球第二，还原胶市占率全球领先。也就是梅花生物就是这个细分赛道里在全球都是老大。我们介绍的都是有代表性的啊，但是就这样的一个企业利润都是暴跌啊，全球对吧，很多都是老大呀，产能销量都是老大，市占率也是在全球都领先，味精它就是老大，产能是全球第二。那这样的一个企业为什么赔成这样呢？公司解释啊，是报告期资产减值计提增加，本期计提存货跌价损失2979万，就是3000万元。2025年同期计提900万元，就是不到1000万元。计提啊，存货计提就多了3倍，多了2倍啊。为什么呢？存货价格下行，也就是它生产的味精，它生产的谷氨酸钠，生产的那些什么赖氨酸呐、苏氨酸，这价格都在下跌。它生产了好多放在那儿，价格跌了，那是不是损失啊？就这个导致它利润暴跌。那有人就说了，那为什么这味精这玩意价格还怎么跌呢？你还没办法，它就要跌，那不跌卖不掉。你上游原材料涨，那你这个你卖价还要跌，
你不跌也没人买啊。它就是生产这个调味品的啊，生产这种生物制造、合成生物，主要是氨基酸行业。这个我们再说一个啊，不要说这个调味品了，氨基酸什么的啊，咱们再说兆威机电。这个兆威机电也很厉害啊，兆威机电啊，上半年规模净利润同比下降34%，这也少1/3啊，利润下降34%。那兆威机电是干什么的呢？兆威机电就是专门做啊，它是微型传动驱动系统。具体说什么东西呢？就是这个现在最火的人形机器人、深智能那些手关节啊、灵巧手，它的核心驱动模具，哎，这都是兆威电机干的。你想，它是当下最火的板块啊，人家你做机器人、人形机器人、叫什么具身智能啊，都离不开兆威电机。微型驱动模具研发与制造产品是国家制造业单项冠军，就是它在这个领域细分领域，它就是老大，单项冠军。那怎么这个它的利润还下滑34%呢？今年上半年那个人形机器人对吧？具身智能那火的不要啊，那怎么兆威机电它还赔钱呢？利润还下滑，你能想象吗？当然了，人形机器人啊，上下游产业链很多，兆威机电只是其中一个。这个东西呢，我们只能说叫管中窥豹，可见一斑。你就通过兆威机电，它是啊国家制造业单项冠军，就是说它在它同行里面它是佼佼者，就像那个类似茅台在白酒里面，就像那梅花生物在他们那个行业里面都是老大。这些老大的混不下去了，遇到困难，这说明什么问题啊？还有很多啊，我就不举例了。这个说明什么？说明这个 K 型发展确实啊，如大家所预期的一样，只有向上那条腿还行，向下的这条腿，管你是老大还是老二，还是最差的，都差，根本就不管你什么3、6、9等啊，都在下滑，对吧？只要你是低啊，你不是硅基，你想一想吧，兆威电机它还是算硅基啊，跟人形机器人还能挂点钩啊。对吧？你那个关节动啊，对吧？走路啊，那都要驱动，对不对？这玩意就需要兆威电机啊。但是你看它的不行，所以说这个经济形势啊，确实啊，跟我们那个宏观所那个数字啊，再一次是吧解构。就是说宏观数据看着不错，但是你具体的看上市公司这些细分领域的龙头，一个比一个活得难。你想想这些细分领头活得难啊，这些龙头啊。活着都难，那你说他的员工能好得了吗？业绩下滑，大家再想象一下，今年自从春节以后是吧，有多少上市公司直接跑出来发全员信、公开信，有的发内部信再公开。我们专门还做了一期节目，对不对？什么欧派家居是吧？什么重庆的一个什么美心煤业，还有什么万利达是吧？万和电器就生产那个燃气灶的。还有旺是吧？你看这些都是细分领域的龙头，都发公开信说不行了，说自己不行了。哎，如果你说这些企业矫情，对吧？你受点困难，有点挫折，你就跑出来喊苦喊累，说不行了，要号召这个员工集体这个共患难啊，要裁员，要搞掉一半人，要优化。这一下你再看财报啊，那些出来喊的，恐怕是真的受不了了。生死存亡关头，所以那些上市公司直接跑出来喊，不等到发这个半年报了，是吧？直接喊活不下去。那半年报这些说明什么？说明很多上市公司他都没喊，我喊了也没用，都自己在那默默忍受，你知道吧？你看这财报就看出来了吗？他是在那默默承受啊，他喊也没用，喊了大家也不理解，你喊了人家怀疑你是不是在唱空啊？这个稳中向好的这种局面，你想把它打破是吗？所以他就不喊了，甚至还有很多媒体啊，他解读茅台那还是蒸蒸日上啊，茅台还是蒸蒸日上，还是这个向好，销售额大增，国家队的体统跑路了，你对吧？用脚趾头想一想啊，国家队的体统跑路了，国家队是提倡什么长线投资啊，这才多长时间他跑了，所以说啊，不能再被忽悠了。我们经常啊。说这个形势令人担忧，
大家压力大，没有数据，那数据呢其实也没什么好说的啊，真假难辨。那现在上市公司的这些数据啊，好歹啊，对吧？它是可以参考的，因为上市公司它要求你对你所说的一切啊，你要保证它真实性啊。如果你弄虚作假，那叫财务造假呀，虚假陈述啊，对吧？那玩意严重是要坐牢的啊，轻一点要罚款，罚的你倾家荡产，对吧？现在不是好多在罚吗？所以说它还是有一个达摩克里斯之剑对它进行约束的。你保证你的这些披露的数字要准确，要完整信息，你造假行吗？但是当然了，还有人造假，对吧？一样有人造假，但是好歹有人管它。那这个数字我们拿来参考，这些数字都说明不行了，那就是真的不行。但凡有点办法，他都会把美化一下。所以现在最大的一个悬念是什么？最大的悬念就是我们以前说的这个金融业。金融业我24年、23年就说了，对吧？恒大、碧桂园、融创暴雷，那么的房企暴雷，那么的债，对吧？给金融业造成多大的坏账？然后就业难，很多这个业主断供，是吧？这个断供的越来越多吧？断供了。断供了之后，银行的房子他也卖不掉，他卖给谁呢？法拍也拍不了，很难处理啊，是不是造成大量的坏账？这个彭博社还是哪个说的啊？说他很难理解啊，明明有很多坏账，但是从报表上看不到。中国的金融业那个报表那个坏账率啊，叫不良率，永远是在1%左右或者以下，就像那个统计局说的那个失业率一样，永远是5.1%。5.2%、5%，来回晃荡，你没法参考，对吧？金融行业你看看吧，那个不良率是吧？那你这永远是在那1%以下，这个不正常。我们就怀疑他是不是对吧？做了美化、美颜，开了美颜，但是你这玩意儿美颜不能一直开下去啊，对吧？你看茅台扛了2年，终于不行了，大大方方的说不装了啊，装挺累的。该是啥就是啥吧，丑媳妇还是要见公婆啊。所以通过上市公司啊公布的这些数据，我们应该能够感受到这个叫 K 型发展。确实啊 ，K 型发展，我们一方面要承认啊，那个人工智能、算力、半导体、存储这一块是蒸蒸日上，但是它涉及的人少啊，它涉及到地区也少，它就集中在杭州、北京、深圳就这么几个地方。你其他地方根本沾不到边儿。你说 K 型发展那个人工智能算力，或者贵州也占不到什么便宜啊，是吧？贵州以前是因为他说他什么，那个没有地震是吧？稳定，还有什么东西啊？所以贵州是那个搞数字经济啊，就很多，比如腾讯、阿里，把自己的机房，对吧？存储云服务放在贵州，叫云上贵州嘛。但是现在这2年好像也不怎么吹了啊。按理来说，贵州应该抓住这个机会，要搞这个人工智能算力，但是贵州在这块它没有优势啊。这玩意儿就跑到内蒙古去了啊，以后可能往宁夏、甘肃、什么新疆，或者是甚至西藏。为啥呢？因为那地方第一个气温低，常年气温在0度或者0度以下，或者是几度，对吧？气温低啊。第二个，那里电便宜，而且是绿色能源，比如说光那个就不是那个太阳能或者风电是绿色能源，用绿色能源去带动算力，那这个你贵州就不占便宜了，没有优势啊。我这么一说啊，就是说 K 型发展，你看 K 型那条腿，往上那条腿，不是所有地方都有机会。那机会反而限定在更小的几个地方，人数呢，对吧？人更少，就导致什么？导致 K 型这条腿发展是很快，但是科技新贵只有那么几个富豪，没有办法啊批量的生产，产生中产，对吧？这种年薪100万的，那这种 K 型这个往上那条腿，完了他还要向下这条腿的血，而向下这条腿的人多，涉及的地方多。对吧？所以说我们老是感觉到冷啊，感觉到压力大呀，感觉到这个焦虑啊，感觉到这个就业难，对吧？这就这么简单。所以大家看看啊，上市公司这些数据啊，不是谁编造的，这就反映出我们体感温度差，这是对的。
对吧？不是在那儿制造焦虑，不是在那儿你看这个人工智能啊，它还没产生效益呢，它就把人先替代了，对吧？到处在裁员，别的不说了啊，就连客服这行业，物交中心客服本来需要1000个客服，那不管怎么说啊，这个客服放在这个江苏的宿迁，还是放在成都，还是放在武汉，给当地至少能解决1000个就业岗位。这个岗位虽然不多啊，客服一般工资4000或者5000啊，虽然不高，但是它也解决这么多人就业啊，对吧？提供了这么多岗位。好了，现在1000人只要300了，那700都走了，700岗位没了，对吧？这不就是直接造成了就业难吗？你给这700人能找个别的岗位吗？就是别的地方多出700个岗位，那也行。就是你人工智能在这儿干掉了700个岗位，在那儿又多出个1000个岗位，那是好事，对吧？那关键是你没有创造新的岗位，但是你只把原有的岗位你给它压缩了，这个就是我们的感受到不爽的地方，对吧？你比如说啊，这个萝卜快跑，这个无人出租车，对吧？你没有在别的地方创造岗位出来，但是你把这个出租车司机这岗位也给他干掉了，那出租车司机他咋办呢？最近啊，网上有一个新闻，我不知道大家看没看，就是汪峰啊，就那个皮裤汪啊，我也很奇怪，我刷了一个皮裤汪，他说他有个公司1100人，还是1000人1100人呢？他一个音乐公司，哎，我还不知道汪峰还这么大的一个公司啊，很厉害啊。完了，他说啊，用了人工智能以后，他们公司现在只有400人，还少了600人，把600人都裁掉了。这就是典型的一个例子。哎，这就是我说的啊 ，K 型发展那条腿，它不仅不能给我们普通的牛马带来什么好处，反而带来的是岗位没了，是吧？所以说，这就是大家觉得难累原因啊，对吧？连汪峰的音乐公司都裁掉60%，只剩40%，效率还提高了。好，这期节目啊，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谢谢大家。